做一个 PSE 迷的一个简单的一个开箱。这个是 PSE 迷的一个工头，大家看一下，它是一个复合的一个工头，加金属滑轮和复合弓弦。这个东西啊，一定要注意，这个是一个分弦器。就分弦器的用处是为了保护副弦啊，不被滑到底部的这个缝隙给磨损。给大家量一下，量一下这个 PSE 迷工头的长度啊。60，大概是62-63左右啊，因为每个人的测量都有一定的误差，我只能给你说一个大概的数据啊。这个是 PSE 迷的一个工体，这个工体它是个一体的，然后带有三个镂空。工体是非常顺滑的，整体是做的这个水转印。这块呢是金属的，整个连接这边，这是一整块金属的一个板机。量一下这个工体的长度哈。大约是72左右啊，看一下这个 PSE 这个附件，这是它自带的一个4×32的光苗。然后四支箭，这个是安键盒的一个转换块，然后助力绳、弦蜡，还有一个说明书。那这就是脚踏啊，这个脚踏是金属的。键呢是20英寸的，安上箭头的话大约是50公分，哎不对，安上箭头的话大约是52公分左右。这个就是整套的 PSE 迷的一个简易开箱啊，这个包也是自带的。它的安装是非常简单的，工头和工体对接啊，用这个地方和工头的这个位置对接，对接完了之后呢，在这个交叉的副弦带着这个分弦器卡在这个滑道下边这个缝隙里，这根主弦呢是在滑道上，然后前端这个部位有一个锁工头的螺丝，一安就完事儿。它的安装就一颗螺丝啊，十分的简单。补充一下啊，它的标配还有一个键盒，刚才忘了拿出来了，这是一个快拆键盒。